记者冷场 Q&A， 明星简问答。是什么促使你从演员到做导演的呢？因为我发现今天早上有地震。有。娱乐圈记者提过包山包海，不过记者脑袋偶尔也有 feel 怕电的时候，明星们又是什么反应嘞？明星简问答。其实你爸爸已经就是很认同你们两个，为什么你一直回避这个问题呢？老门，你有没有看新闻啊？老门，你有没有看新闻啊？预告片我们看了，里边有一场你的哭戏哈。那因为什么哭啊？好多同事说看到你那个哭戏，说你哭得挺难看的。对，我也是。现在，这个醉酒是一种失控的生活，不局限于醉酒。你平时在就是对待失控的这个什么态度？酸甜苦辣，一个说一个。就说你不可能一直一帆风顺的。对，失控的味道，举一举。除了醉酒之外，你生活中肯定也有失控的一些东西。对你来讲，戴隐形眼镜最方便的地方是在哪呢？是拍戏的时候很自由吗？或是你在平常使用上就最方便的吗？之前那个赵又廷有说高圆圆是北京第一美女，那你自己觉得就是台湾第一美女新一代的？新一代的美女啊，新一代，我又在观察八楼哎，怎么办呢、啊？真没有在注意新一代的女演员。比方说有谁？像是陈妍希啊。陈妍希好像陈妍希还是新一代吗？他出道很久了。我们知道他拍这部戏的时候，其实你自己也觉得就是一个坎坷的一个经历，是吧？是。那就是拍这部戏和就是方导演结了爱了。平常怎么练胸线？胸线。苹果的新闻盲中有秀逗报道。